无聊的街光明，来引阮思念着故乡的哥哥。哥哥，你现在大概真无聊的寂寞，来咧等候我回去故乡。我自离开故乡到现在，也未得通达成着我的希望。我有时时常想要写批去予你。不过恐怕来加添着你的悲伤，你的忧愁。但是哥哥，你爱着来信用我，我不是那款无情的女性啦。若是黄昏到，月娘爬出来时，我的心肝。若是黄昏月娘爬出来的时，搁添阮心内悲哀。你要甲阮离开彼一日，也是月爬出来。望你